开始停止按键。若是其他设定，切换 Kokoro 引擎的开关。如果设定个性类型，如果设定语言，如果继续的话，请按开始停止按键。若是其他设定，请按模设定您的生日。如果继续的话，设定定点模式的范围。如果继续的话，请按开始停止按键。若是设定音量，如果继续的话，按键音开关切换。如果继续的话，请按无线功能开关切换。如果连接无线讯号，如果继续的话，请按开始停初始化设定。如果设定现在的日期与时间。